今天要给大家飞一个定点飞行功能。来，我们先把飞机飞远，前进，走。好，我们可以看到前方的画面了啊。来，我们这个时候把这个开到云朵模式啊。我们点开这个功能键，找到这个航线规划，然后我们这边可以点一下地图啊，我们点一个1、2、3、4一个 Z 型的路线，我们点开始，请确认是否航点飞行，滑动飞行。然后我们的飞机开始出发，到第一个点，看见没有？我们画面这个时候在动的，下方是有路线，左下角是有路线的。啊，已经到达第一个点，飞机自动转向，到达第二个点。这就是航线规划，也是你们说的定点飞行。好，到达第二个点之后，我们就悬停，开始转向，然后开始往第三个点飞行。可以看我们距离也在动，画面也在动。到达第三个点，好，飞机自动转向，准备开往第四个点。好，已经到达第四个定点，飞行完成。然后我们这边如果想返航的话，我们直接点开这个按钮，请确认是否自动返航，滑动。返航。语音提示返航，飞机开始上升高度，上升到我们设置的20米返航高度，然后进行返航。好，飞机已经回来了。好，飞机现在已经降落下来了。好，停止返航。好，停止返航就已经降落成功。